国超文集第五集毕业季，那个绕不开的离别季。2007年7月8日，伤离别。回想昨天，仿佛才刚刚踏进校门，今天就要各奔东西了。两年的高中生活就这样画上了句号。对我来说，是开开心心的进来，很悲伤的离开。不知道大家的心里都是怎么想的。在这个班里，有我非常讨厌的人，也有非常瞧不起的人，当然也有我很喜欢的人。我的一帮好兄弟，还有在最后时刻在我周围陪伴我的人，我都真的很不舍。他们今后还会在一起生活一段时间，但是我 99% 是要一个人闯荡那个复杂的社会了。可能12、13号就是我们最后能见面的日子了，真的不希望这是真的。可能有些人并不会在乎我的去留，也会有人因为我的离去而感到伤感，但这都是我们要面对的。只能说最后我还是留下了遗憾离开了。现在的我只能在家里等通知，然后去体检，最后跟一帮不认识的人在一起，慢慢的去适应社会。生活会发生巨大的变化，我似乎总是会比别人经历的多，经历的早，可能这就是我的命运吧。我只希望我的生活里每天都充满着璀璨的微笑，因为那才是我想要的生活。2007年7月14日，现在的我累了，现在总是感觉好累，不是身体，而是心。以后会是一个怎样的生活，我不知道，只知道现在身边不会再有人帮我了，一切都要靠我自己。身边的朋友感觉都离开了我，虽然会有人关心我，找我玩，但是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可能觉得一切事情都不好吧，会觉得没有人关心我，没有人帮助我，这个不如别人，那个也不如别人的感觉。我真是服了，怎么会有这种感觉。前几天老师似乎也看我不顺眼，只是一点小事就要把这件事放大。这个导游技能大赛当初也不是我要参加的，是老师让我参加的，明知道我没有什么时间参加这个青岛市大赛，所以我就以不太重视的态度上去海选。首先是自我介绍，我的惯例是把我所有的奖项稍微介绍一下，接下来的才艺展示才是我最喜欢的环节。因为老师说很短就行，我之前就在构思到底唱歌还是跳舞。在我前面一组的宝三唱了一首 Fly Away， 我听了之后的感觉就是我可以不用唱了，这不是对自己没有了信心，但感觉好像是用自己的缺点跟别人的优点比，所以我决定还是跳几个电流动作吧。结果我就上去跳了很短的一小段舞，可能就是这一跳吸引住了老师的眼球，他就问我是在外面学的吗，还用一种很欣赏的表情问这问那的。我当时有点无奈，也有点气愤，现在这么欣赏我，当初艺术节为什么不让我们的舞蹈上，这时才反应过来他不是当时的评委，真是狂晕，该念导游词了。本来就很放松的我念得还好，就是有些字不认识，哈哈。就在前天返校的时候，老师说我被选上进入复赛了，我当时那个狂晕，那个无可奈何。为什么我准备好了要参加的比赛总是落选，而我都不当回事的比赛就这么进了复赛？可我马上就要实习了，哪有功夫参加这个比赛呢？就这样，老师慢慢的把这件事弄大了，还要我亲自去学校，在离开校园的最后时刻竟然还弄了这么一件事，真的很背。18会所，这个我从来都没听说过的地方，竟然是学校给我分的实习地点。虽然我不跟学校实习，但是我很想知道以我各学科的成绩能把我分到哪里，这个家里抱有钱的人才能来的地方，不容人犯错的地方。今天看了他的相册，原来他很开心，跟身边的一帮朋友在一起很高兴，经常出去玩，在相片里笑得很开心，但是我有一丝心痛。现在我就要一个人闯荡，一个人努力，一个人慢慢的走，我要放下一切多余的想法，去努力创造我的未来，不要想那些没用的，也不做那些没用的。毕业季，那个绕不开的离别季，成长就是每一站都需要别离。对于18岁的任国超来说，离别同样是伤感的，是无助的，对于前路他有迷茫，但仍然坚定。他也曾有少年的不羁和叛逆，失落与无奈，可谁不曾年少轻狂，
又有谁没经历过情感的失意？那都将是他人生宝贵的回忆。